为丈夫祈祷。慈爱的巴父，我很多谢你，因为我的婚姻是你所配合的。求你帮助我和我的丈夫看重我们这段婚姻，珍惜爱护，让我们靠着你的恩典建立基督化的家庭，让你的名得以高举，盼望因着我们的婚姻成为双方家族的祝福，亦都发挥影响力，成为你的见证，吸引更多人归向你。